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是来大家撸猫啦，看这只颜值怎么样？那好乖啊！小仙女，我发现它们其实就是毛比较长，其实挺瘦的，不如我家包子胖。所以我的手机链逗一逗它。第三只，好瘦啊，都好瘦啊。所以是经常营业，吃的比较少。对的。这边上面都能点，都是免费看的。对。不可以随便摸的。好痒，好小啊，耳朵好长。都是小小的吃。看起来就不是很胖漂。哎，这里就这么小。警戒层。什么时候上去的？上去哇，这是我们大气的缅因猫。让摸。这还有一只，发现一只小猪脸。你趴在角落里，没有陪你玩。没有看到小蓝猫。这是叫奶茶。
它是一星。小艾灸。找这只孤独的小猫来玩一玩。啊，你们都好小呀！我家包子可以抵你们2个了。进来这家猫卡是我们三门路这边，2楼是桌游，但我们还没有上去过，只要是在楼下撸猫就好了。哎，怎么都看不够哎。它的毛好短实，不让摸。可以摸一下吗？哦，不让摸，不让摸算了。那小宝猫都是蛮凶的。啊，你们2个为什么一直在这里啊？为什么你们2个一直在这里？你俩有什么坚决吗？啊，长毛舔起来好费劲呀，好累好累。这里远离城市喧嚣。这里有喝的，但我现在不想喝。来，我们去其他地方探索一下。啊，可惜没有那么多人，玩不了桌游。去楼下看看有没有漫画吧。姐，为什么我要往前拿呀？你要把握这个时机。对。这猫真的好帅啊，毛茸茸的大尾巴。好的，拜拜。